龙舟运动为何传承千年依然兴盛？龙舟运动是如何从祭祀屈原而逐步走向全世界的？龙舟文化又是如何融入到西方运动文化中的？近日，国家非遗项目屈原传说省级非遗传承人、湖北秭归县委党校研究员郑承志接受中新社东西问专访予以解析。湖北秭归是屈原故里，也是龙舟运动发祥地。龙舟运动与屈原关系密切。南朝梁吴君续其歇记记载，楚大夫屈原遭谗不用，是日五月初五日投汨罗江而死，楚人哀之，乃以舟楫拯救。端阳进渡乃遗俗也。屈原投江，托梦给自己的妹妹去妖姑，妖姑知道了非常着急啊，就划着船出去找哥哥，一边划一边唱着叫着，我哥回哟，我哥回哟。老百姓听到了都觉得很奇怪，一问才知道原来是屈原跳了江，这可不得了啊。于是大家都把船划出来，拼命地往前去冲，都想着去救屈原回来，这样你追我赶就形成了赛龙舟。秭归龙舟竞渡具有浓厚的地域特点，而且形成了系统的完整的竞渡习俗。在秭归有着宁愿荒一年田不输一年船的说法，秭归的龙舟竞渡氛围浓厚，只要条件允许，在外的秭归人都要回到家乡参与赛事。农民忙完农活也是参赛运动员。同时秭归龙舟的赛法也很多，有两舟赛、三舟赛、多舟赛、对江直划单边赛、来回赛、上下直划赛等。秭归作为屈原故里，他的龙舟比赛确实与很多地方大不相同。首先时间很长，差不多一个月的时间，一般在五月初就开始把龙舟抬出来，要进行修复啊，然后刷油漆让它变得光滑，开始进行恢复性训练。从仪式上来说呢，是诗人，同时也是我们家人，是亲人，他在汨罗江投江了没有回来，所以我们一定要有一个招魂的仪式。郑承志认为，龙舟运动走出去和屈原文化在世界的传播有着密切联系。在古代百越文化的影响下，传统的龙舟习俗在东南亚与日本扎根。在近代，龙舟运动伴随华人的迁移而传播到世界各地，并作为一项独立的运动项目得到广泛的开展，呈现出国际化发展趋势。秭归也开始连续多年举办各类龙舟赛事，并远赴加拿大、香港等地参加比赛或表演，推动龙舟运动逐步走向全世界。2005年第七届世界运动会将龙舟运动作为表演性项目，而在同年举办的东亚运动会正式作为比赛项目，这也是龙舟运动第一次正式进入国际综合性的运动会。借着目前全世界有90多个国家和地区设有龙舟运动的官方组织，定期举办龙舟赛事和龙舟运动的其他相关活动。2007年4月27日，国际龙舟联合会成为国际单项体育联合会总会的正式成员，龙舟在世界范围内也有了更广阔的推广平台。2021年，赛龙舟作为展示项目在日本的海之森水上竞技场亮相，成为中国龙舟滑向奥运会的关键一步。龙舟运动有别于西方的赛艇、皮划艇，有着自身的特点，一个单边滑行，第二个在团队的设计上，它是有舵手、有鼓手的，不同的船只就呈现出不同的特点，也就给了不同的看点，因此它更加扣人心弦。如今龙舟已拥有规范化的竞技标准，全球5000多万名龙舟爱好者被中国传统文化所吸引，加入到龙舟运动中。今年端午节期间，2023龙舟世界杯在秭归举行，来自12个国家和地区的龙舟队在屈原故里切磋和交流。为此，郑承志认为，将龙舟运动与文化资源相整合，实现体育、文化与经济的多赢，已经成为众多地方发展龙舟运动的共识。守正创新是龙舟运动发展的必由之路，只有这样才能拓宽龙舟文化交流的广度和深度，借助龙舟赛事搭建中外文明交流互鉴的舞台，是海内外中华儿女传承弘扬中华文化的载体。随着龙舟符号在世界的传播，龙舟运动或将成为中国向世界展示中华优秀传统文化魅力的重要载体。
相信在未来，中国龙舟与其承载的文化意义、美好象征，也将在国际舞台上绽放异彩。